电脑自动斩切机 ZQ5000，是在充分考虑客户实际使用基础的情况下，由本公司自主研发出来的高科技产品。这个仪器的组成部分呢，有高性能斩切电机、上下斩切刀，然后送料系统、上轨抬起装置，还有这个操作面板。这个仪器呢是选用一种高速及高力矩电机进行斩切驱动，是每分钟的速度和高达450次，能够轻松斩断0.5毫米厚的 PVC 胶板。这个斩切精度呢是正负0.05毫米。同时这个斩切速度可以任意设定，通过这个触摸屏进行调节。斩切次数呢可以被计时统计，并且可以输入限定数量进行斩切次数的控制，极方便的进行生产数量控制和统计。好，来照一下这里。这款设备呢，上下斩切刀片都是采用优质的特种合金钢制成，具有良好的耐磨性，强度高，不易被腐蚀，还有就是这个使用寿命长等特点。为了方便客户就是进行上下刀刃的清洁保养，上刀安装方式进行特殊设计，在对刀片不做任何松动的情况下，就可以擦洗好全部刀刃面，极大的方便生产过程中的清洁维护工作。当这个反转架反转起来以后，上下刀刃和上下轨几乎全部在外面裸露着，使得对这些部位的这个清洁保养都很方便。下刀中间开方孔的这个特殊设计，可以避免斩切下的条被第二次斩切，就是减少废条的发生。斩切的宽度在0.5到8毫米之间，它这个都是可以调节的。在这，好。下面咱们对这台机器的外观进行一下介绍。首先这个红色的，这个叫急停开关，这边是触摸屏，这边是启动停止按钮，这个位置叫抬滚杠杆，这个叫反转架，这个是送料管，靠山固定螺丝，物料线宽靠山。这边有一个风扇，这边是电源的这个插孔，这边是电源总开关。OK， 咱们来介绍一下这个前面触摸屏这边。首先咱们触摸屏点开之后，会有3个功能按键：运行、程序和手动。触摸屏右下角等级密码，输入4个6，进入。这边会显示时间密码，这个时间就是根据这个实际时间进行修改。密码点一下就会进入到解密界面，输入密码1和密码2，可以解除试用期期限限制。这个是当前使用的这个天数和小时数，以及这个当前设定的限制天数。到运行页面，运行页面这个抬刀就是将刀抬到最高位置，一条就是斩切少量的料时可以进行一条一条的斩切。这个落刀就是斩切的时候防止浪费材料，
按下落刀，然后刀降到最低位置，抬起反转架，将料靠近这个刀背，然后再进行斩切，这样可以防止第一条的浪费。限定就是设定的当前需要斩切的条数，斩切的这个条数到达这个设定的值就会停机。这个计数就是统计当前所斩切的次数，累计就是当前所有斩切次数之和。这个宽度就是当前斩切的这个设定的这个宽度。看一下这个后退这个箭头和前进这个箭头，点一下这个后退箭头，就是会把这个料后退5毫米。点一下这个前进，就是前进5毫米。这个数值啊，就是根据客户自身的需要可以调整的这个数值。下面这个开始跟这个机器上方的这个绿色按钮啊，它是作用是一样的。这个暂停和停止，在机器运行的时候可以按暂停键暂停，按停止键停止斩切，按机器上面的这个绿色按钮，也可以开始斩切，跟这个触摸屏上面的开始键作用是一样的。开始斩切以后，再按一次绿色按钮，暂停斩切，跟这个触摸屏上的暂停键作用一样。操作面板旁的这个红色按钮啊，就是急停开关，按下急停开关和切断主电及电源。然后咱们再到程序页面。程序页面这个宽度就是实际斩切的物料宽度，速度就是设置了这个斩切速度，整板条数就是斩完设定条数后啊自动停机，如果整板条数设置为0，就是无限次斩切。这边这个斩头是这个设定的板斩切前先斩切头的这个宽度。这边有个系统这个光距就是传感器探头光斑点到这个上刀刀背的水平距离。这边有个光探头取消，就是开关和任意选择，现在是开，然后往右边拨就是关。如果是现在是开，就是这个画面中的光距就失效；如果是关的话，就是有效。抬刀率就是这个上刀抬起与落下的距离，原则上为1:1，但实际存在略微的差距。通过系统自动调整5%左右，就是让这个距离啊达到1:1的这个效果。过载率就是送料与斩切之间，原则上是同时进行，但实际存在略微的差距。通过系统设定过载率的上限为135%，达到这个数值，它就报警提示工作过载。手动界面。好，这个是手动页面。点这个斩切，它会自动斩切90圈，然后会停止。点一下这个进料键，它会连续的进料；点一下这个后退键，它会连续的退料。在连续进料或者退料的情况下，点这个停止，它会停止进料或退料。在这个仪器斩切或者是进料、退料的时候，点这个停止，这机器都会停止动作。它这个抬刀就是将这个刀上移到抬到最高位置，然后可以送出来料的位置。这个落刀就是将刀落到最低位置。校准页面，校准页面这里边有
3个位置设定宽度。这个数值呢，就是程序页面里面那个设定的展切宽度，在这个页面是没办法修改的，可以到那个程序页面进行修改。实测宽度，就是当前展切的这个物料的实际宽度。你点一下这个数值，它就会进入到那个数字框进行修改。这个系数呢，就是计算得出，不可以设置改变，用于校准切条宽度与设定宽度不相符的情况。右下角有一个校准，按一下这个绿色按钮，就是设备将根据你设定的这个宽度，还有实际宽度这个数据进行校准，得出来这个系数，达到这个设定的宽度跟这个实际宽度一致的目的。假设你展切的物料宽度为4毫米，实际展切下的物料宽度多条测量后有3.92、3.96、3.93、3.95，这样的误差都超出了这个允许的范围误差，因为我们机器的这个误差标准是正负0.05毫米。然后就要进入到这个校准页面，在这个实际宽度一栏中输入3.94这样中间值，然后再点一下这个校准，然后再到运行界面中按一条展切一条，测量一下切下来的那一条它这个实际宽度，如果是误差还超出这个误差范围，那就是再重复刚才那个动作，再进行校准一次。机器在运行过程中展切这个胶板肯定会出现很多的胶，所以说这个刀片上面要定期的擦这个胶。擦胶的时候一定不能用手直接去接触这个刀片，防止划伤。还有刀运行的过程中，手不要伸进去就是说接触这个胶片，防止切到手。在日常遇到的这些个小问题是怎样解决的？我们讲一下，就是如果出现这种大小头，就是说一边宽一边窄，如果是这边宽了，然后这边窄了，这边宽这边窄，你看这里有2个孔，你可以拿这个3号这个扳手插到这个螺丝孔里面去调节。如果这边宽了，这边窄，那就把这边这个内顶螺丝把它顶紧点，稍微压一点，它这个是可以调节的。如果是出现这个展切出来的条子宽窄不一，那你就首先要校准一下，在这个触摸屏页面进入到那个校准页面，切几个条子量一下，然后算出来它的平均值，输入点一下校准，然后再切，看一下它这个条子是否是准确的。如果还是不行，那你就要看一下它这个上滚轮和下滚轮有没有磨损，还有就是上面有没有胶。如果有胶的话，把这个胶擦一下。还有就是这个皮带，看它有没有松。还有这个刀片上面是不是有很多的胶？如果有胶的话，它把这个刀和上刀和下刀撑开，所以说会影响它这个精度。还有就是这个刀片有没有钝，如果钝的话也会影响它的精度。这边这个靠山，这边放上这个胶板之后不要挤得太紧。
这样来回要很顺畅，不要夹得太紧。夹太紧的话，这个滚子往前面拉不动，它也会影响这个精度。盒子里面有的这个叫换刀附件，上面准备一个 M4×30的螺丝，这边放一个螺母 M4的。首先把这3个螺丝，这边3个螺丝给松掉。1字螺丝刀，用这个东西把这个往这边拉，你这个刀片就能很轻松的拿出来。你看这边拉出缝来，这样就好拿了。这再往上装，对吧？注意装的时候，这个不要伤到手，这个刀片很锋利的。你看这个位置，上刀的最高点盖过这个下刀最下侧0.5到1个毫米，你能看到的，看到没有？这个位置。
这边和这边一定是平齐的，不是说跟上面这个位置平齐。它这个刀啊，跟这个上侧这个位置平齐，这个距离到这里。再把它给松掉，把这个螺丝上。拿这个 A4 纸试一下这个刀贴合的好不好。拿这个梯形扳手插到下面这个孔里面，先从左边试一下。左边如果是左边切不断的话，那就把这个位置这个内点稍微紧一点。都能切断就可以了。再把上面这个塑料螺丝系上。好。光探头是为了